最近5亿高中生的案子讨论得沸沸扬扬，今天我们要讲的同样是诡异的坠楼案。直到现在，妈妈都还很心碎，因为她想知道她的女儿到底是轻生还是他杀。故事开始之前，记得帮去年的 News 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2003年7月，杨妈妈突然联系不上女儿，邻居在花园里面发现了女儿的遗体，检警判断她是从大楼上跳了下来。但奇怪的来了，监视器拍到小妹妹上楼的时候，瞄了一眼背后，疑似是被跟踪。而且妈妈说女儿并没有死亡的理由，法医也认为女儿沉尸的地方不单纯，而且手指甲里面也验出有别人的 DNA。看似轻生的坠楼死亡，难道真的有外力介入吗？2003年7月30号，杨妈妈起个大早就去上班，女儿杨小妹妹也有事情要忙。她就是跟我说，她没有坐到公车，我就跟她说7月30号是我爸爸的生日，然后我就跟她说，那你有空你就去做个蛋糕给阿公，我下班我再带你去新竹找阿公做生日，帮他庆祝。他说好。母女俩约好了要帮阿公庆生，不过中午杨妈妈打电话给女儿没接，我就立刻请了假冲回家看，就很奇怪，他的零钱包放在床的旁边，人不见了。回家一看，奇怪，钱包都没拿，不是去超商吗？到处找不到女儿的下落。警察就跟我说，你要想知道他正确的讯号位置在哪里，你就要谎称前一天晚上他就失踪了，然后有跟我起争执，想要轻生的那种感觉就对了，他才能够写得很严重，立刻请人家帮我查我女儿的讯号位置。我说好，因为我急了。他就立刻查出来了，他说他一整天都没有离开我们那个社区，他就在我们社区附近旁边而已。我听了傻眼了。调出讯号位置，竟然就在社区，怎么回事？担心了一整个晚上，隔天开车到处找杨小妹妹人呢。我就说，如果他真的已经不在人世间了，请你给我3个圣杯吧。我也是赌了那口气了，因为我已经找小孩找到疯了。结果真的给我3个圣杯，我手软脚软了。人真的不在世上了吗？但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然而，就在31号傍晚，社区住户在大楼后方的草丛发现杨小妹妹，只不过成了一具冰冷的遗体。我看到我女儿，我真的是傻了，全身爬满了蚂蚁，眼睛真的很大，而且全身也都尸斑。再次见面却是天人永隔，杨妈妈心都碎了。就在那个点，那个位置，现在已经挖沟沟了，对，很好认，3.6公尺。杨小妹被发现的时候，趴卧在草丛里，手机和钥匙掉在旁边，右手上还有把水果刀，周围草地没被踩过。警方研判这是第一现场，推测可能是轻生。没有采获任何的指纹。那这把刀子啊，据死者的母亲供称啊，是这个他家中使用的刀子。来到顶楼，杨小妹的项链就摆在围墙上，水管上采集到的鞋印一比对，就是杨小妹穿的。住在社区的左侧大楼，却沉尸在右侧大楼后方的草丛。遗体距离大楼大约3.6公尺，而大楼围墙边到地面则有18.83公尺高。警方调查现场，没有打斗痕迹，也没有外人出现过的迹象。杨小妹真是轻生吗？他就想要拼回去高雄读参旅大学，高雄参旅大学。我说那间你要很拼哦，
这是他自己的方向，不是我设定的方向。如果不是学业，会是为情所困吗？调出通联记录，那天凌晨，她打给男友，却说觉得家里压力大，要离家出走。几个小时之后，杨小妹和网友通电话，说自己和男朋友分手，心情不好，讯息里也提到不想活的字眼，似乎是有轻生念头。她跟她男朋友就小两口斗斗嘴、吵吵架，不至于要去轻生吧？检警在回想起杨爸爸这样说过，口语上有骂他太太说，你平常讲话那么希望女儿去死，你去死啊，怎么不去死一死？这个事情发生的，啊，你现在满意了吗？当天我前夫的情绪上已经不稳了。一直以来，他觉得我很强势，然后到了我女儿死了，他当下就觉得说，是不是因为我的强势去逼迫了我女儿？邻居很多都出来说，我跟我女儿前一天晚上起争执，在吵架。我们哪里有起争执？顶多就是我的搅拌器比较大声，触碰锅子比较大声，影响到邻居这样子。调出大楼监视器画面，当天早上9点多，杨小妹妹出门，大约10分钟之后回到社区，进电梯上楼之后就再也没出现过。警方查访邻居，他们说听到了一些不寻常的声音。他有听到我女儿喊了2声，第一句比较平稳一些，第二句比较激动，就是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然后他就觉得很奇怪，开门出来看，结果看到电梯往楼上跑，然后手扶梯就在旁边，他看手扶梯的扶手摇晃得很厉害。不过就在这个时间点，警方比对通联记录，认定杨小妹正在跟妈妈讲电话，而且印象就是17分钟，怀疑母女俩是在吵架。我的17分钟就讨论，我要带他去新竹帮我爸做生日，叫他回去做蛋糕啊，没有坐到公车那就算了，没关系啊。检警不采信杨妈妈的说辞，加上采证结果，项链、水果刀上都没指纹，也看不出外力介入的迹象，推断是受不了家庭压力、感情因素，选择走上绝路。但杨妈妈不能接受。他因为也刚考了2张证照出来，他很积极，他想要再挑战就对了。他从小是我爸妈帮我带大的，他跟我爸妈的感情很好，他不可能说阿公生日他跑去轻生啊。他不懂哪来的家庭压力。我跟我前夫已经吵了很久了，从小到大他都知道，对，所以他并不会因为这个原因，课业也不会，因为课业是他自己追求的。感情，我没有反对她跟她男朋友的交往，我只是说年纪还小，以课业为重嘛。太多的疑问，杨妈妈重新检视证据，项链、感应磁扣上都没有指纹，有点奇怪。警方只有说她的珠子太小了，不能查出指纹。啊，可是磁扣那么大，为什么也没有指纹？啊，刀柄那么长，为什么也没有指纹？手上的水果刀没有别人的指纹，却连杨小妹的指纹也没有。这是不是人家故布疑阵，把他所有会有指纹的地方都擦拭过了？回到顶楼围墙检视水管上的鞋印，杨妈妈找到和女儿同款的鞋，这么一比，有了惊人发现。我鞋印的方向不是朝墙面，而是朝社区里面导向的，往后倾倒的。没有人自杀会是做这种往后倾倒的方向。最后检警判定，当天杨小妹拿了水果刀想上楼轻生，最后改变主意，摆好项链，爬上水管，一跃而下。鉴定报告出来给我，就是判定他由高处坠楼，判定自杀。我哥哥就去拜托高大成法医
高大成法医没多久他就来了，来到现场，他自己也拿尺过来量3.6公尺，自己趴在那边。高大成来到现场，马上发觉不对劲。就从6楼下来的时候，它距离这个建筑物不会超过3公尺啊。是。可是它坠落在3.6公尺。咱伫5楼，就是2公尺至2公尺半。是。伊伫6楼未超过3公尺。在3公尺。8楼这伫3.5尔嘛，对不？你看12楼才4公尺啊。它是在3.6。它在这里呢，它在8到12楼之间呢。抛物线原理，我们知道说，这个有问题。他怀疑杨小妹如果是亲生，城市的距离不会这么远。是呈垂直，是。一般上上计是歪安尼尔，小可安尼，袂讲安尼跳，伊平时了上明显啦，所以我感觉怪怪。16岁少女的死引发了2个法医论战。背部有3条抓痕，手上有1条抓痕的，刚好靠中间。然后跳下去的时候刚好压到了，所以他那个就是很明显的一个刀子的一个压痕的伤，所以很可能他是还是在这个围墙的旁边那里挣扎的所造成的。杨小妹背后的3道抓痕，检警还有一个说法是坠楼时受的伤。后面3道伤痕的解释是，他跌落那边可能撞到铁窗、冷气。去刮的，可是并没有啊。它坠落的那个点刚好通通都避开了冷气，还有那个铁窗。背部有3条撞，手背有1条抓痕。然后，既然这个死者的指甲表示他跟人家有争吵，在生前，对不对？是。那你指甲都没有剪的，因为一定跟争吵，一定跟对方有皮屑，可能会有抓。对，会有皮屑在里面嘛，对吧？伊拢无去除，伊拢无去做嘛。所以我当场就把指甲剪下来，我就怕检察官不相信，我就一面照这个死者的脸跟手一起，在剪的时候一起把它留起来，就缝起来。检验后查出杨小妹的指甲里有1组男性和1组女性的 DNA， 综合这些疑点，高大成提出假设：一男一女刚好从那2边出口把他夹住，然后他刚好就坐在那个就是围墙上面，你坐他就爬上去。那2个人不一定要推他，可是说你别上摸，啊说要去扭，说电脑叫栽落去，伊怎啊叫扭，啊再扭一个，怎扭就这，啊一个对脚趾要甲扭伊的衫，啊怎扭就3条痕。哦，我是安尼感觉啦吼。杨妈妈再重看了一次女儿失踪当天监视器拍下的画面，这个回眸很不对劲，被媒体形容是台北蓝盒事件。我女儿为什么一直往后面看？是有人在跟踪她，还是她曾经被人家尾随过，所以她要一直往后面去看，是不是有人追过来之类的？然后到了最后一个画面，她往楼梯口上面看，是不是曾经有人在那边等着她？所以她要去注意一下那个地方有没有人藏匿在那里。指甲里留下的男性 DNA， 杨妈妈的第一直觉，那就是女儿的男朋友。像我去询问她的男朋友的时候，她男朋友出现很激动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他说是他自己想死的，他自己要死的，干我什么事？我就觉得很奇怪。还有除夕当天，社区里住户的反应也让杨妈妈觉得不寻常。走过来跟我们家属说，我女儿她就是助跑跳楼自杀的。可是我们觉得很奇怪，我们看监视器画面，李姓主委当天我女儿失踪的时间点，她并不在社区内。说的好像亲眼目睹一样，还有监视器里那个回眸，杨小妹看到了谁，让她这么担心？这时候杨妈妈脑海中浮现了一个人，他们是同年级、同学校。从国中的时候，这个吴姓少年就是爱慕她，常常就是纠缠她，那种骚扰比较疯狂了一点。加上那时候监视器画面是连接电视的，所以只要打开电视就看得到监视器，就可以掌握我女儿的行踪。她
他工时和监视器画面不符合。他说他一大早就离家去学校了，然后有暑休。可是社区监视器拍下吴同学在下午5点多和妈妈出门，让妈妈怀疑他在隐瞒什么。我觉得他好像就是一直在虚盖着他的事实一样。不过，最终法官的调查结果和检警一样，认定杨小妹轻生的可能性大。加上吴姓少年和杨小妹指控里的男性 DNA 性别不符，排除他涉案。但这男性的 DNA 会是谁呢？然后我要求说，可以验整栋大楼当天在的人吗？他说不行，因为是自杀。16岁少女的死流言四起，有的甚至把矛头指向了杨妈妈。他死了6年，到现在我没有领过半点保险金，而且我把我的积蓄全部投入在他的案子里面。我现在也是把我身上的钱全部花光了。对，我有时候我也是，有时候靠我哥哥借钱给我，有时候靠我朋友借钱给我。对，我甘愿呐，因为我要真相。到了最后四处求神问卜的时候，人家都说他有一直跟着我。我说我其实有感觉到，希望我继续帮他坚持下去就对了。即使过了20几年，妈妈回忆起还是会哽咽，因为她想要的只是女儿死亡的真相。但这起案件的问号仍旧没有解答。你们怎么看待杨小妹妹的死亡真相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。Change the News， 我是 Cindy 吕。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留言跟我们讨论，也不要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或追踪我的粉丝团，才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资讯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